好了，兄弟们，看一下今天的渔获，这个就是用半飞线钓的，能不能看到？哦呀，就这么多。大家好，我是肥虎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。今天的气压有点低，因为今天晚上天气预报说要下大雨，所以这个时候的气压特别的低，很闷热。那么这个时候可能有一部分鱼会离底。今天准备就采用这个半飞线的钓法才钓了第2竿，马上就上鱼了，说明这个鱼还是比较活跃的，还有我们的方法是对的。那么什么叫半飞线钓法？还有使用半飞线钓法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些什么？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个鲫鱼还不小，2两，先入库。那么什么情况下我们使用这个半飞线钓法呢？第一就是这个温差比较大温差比较大的天气，我们用这个半飞线钓法，因为这个时候鱼可能会微离子。那么这个时候使用半飞线钓法效果会更好一点。如何使用半飞线呢？就是我们正常的调钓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正常的调钓，这个时候就把我们的铅坠向上拉20公分、30公分都可以前期我们先少拉一点，拉个20公分就可以了。用这种钓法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频率一定要保证这个频率。窝料我们可以不打，但是这个频率一定要有，因为我们没打窝。再一个，这个是诱鱼的方法，是主动攻击的方法不是等鱼的方法，所以我们钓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频率，千万不要死等。进攻性钓法就是不能死等。还有一点就是不要嫌这个鱼小，往往有小鱼的时候才有大鱼，你就专手大鱼可能一条都钓不中。又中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么快，就是这么狂躁，又中。看到没有？上来就是2、3两的。主动出击比我们死守要好很多。再一个，这个饵料的状态一定要注意，雾化要好。前期如果打窝子的话，我们发窝比较慢，抽频率的话会更好一点。这就是今天的钓位，一个草里面扒的一个窝子看到没有？草窝。还有这个饵料这个状态一定要好，不要开的太硬开的像这样一拉一坨下去就剩一点点。让它慢慢下落。好像有一口在下落的过程中有可能就会来一个接口。没口的时候我们等一下，马上就提竿。现在上面还有一点点残留。接着继续抛。让它慢慢的下落，很多口都是在这个下落的过程中来的。有动作了中来了吧？呀，漂亮，又是一个大鲫鱼，漂亮漂亮，上来就是2、3两。看到没有？这就是典型的半飞线钓法。我们继续看今天能不能钓过瘾。早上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这个飞线飞矮一点飞短一点，飞个15公分。到了中午的20，有可能30，有可能全飞铅。这个要根据鱼情根据温度，根据鱼情来确定。来了，这个口漂亮。一个钝口，漂亮。这个又大，力气好猛来吧。来了，
也是大鲫鱼，这个也不小啊。不小啊。